传奇糖果界白月光，好看又好吃的缤纷果奶糕，还有可以 PK 砂糖橘地位的暗金臀爆幸福。超硬核年货战神们，它来了！无论价格还是品质，都是真的抗打，绝对可以颠覆你的味蕾。大年30，惊艳所有人，视频绝对绿色无果。来个3连，事事顺意，心情绚丽，才华横溢，永远吉祥如意。非常感谢。第一个糖葫芦，12块8，总共有200克。我买了好多冰糖葫芦进行试吃，选出来的这个是最好吃、最干净的。它是这种一个一个独立包装的，外面有一层冰糖，山楂上面呢还添加了白芝麻。我真的特别爱吃冰糖葫芦，每次出去逛街的时候必买它。口感非常的酥脆，刚咬下去是酸酸的，紧接着外面的冰糖就化了，再加上芝麻的香气。交叉在一起就是酸酸甜甜香香的，整体是稍微偏酸一点的口感。就吃这么一个啊，直接就能把想吃冰糖葫芦那个瘾给它解了，很好吃。而且它还把中间的这个核给它去了，不用护籽嘛，就特别适合像我一样的懒人，可以直接炫的快乐，非常的爽歪歪。泡鸭爪23块8，10袋，这个是福建龙岩的，口味我最推荐香辣的，这个真的很好吃，吃完还能缩手指的那种程度。看看这盛世熔岩，咚咚的，微微的辣，微微的酸，咸淡的也刚刚合适，而且像我刚才那样缩着啊，还能缩到那个卤水，非常的入味儿。肉质很紧实 ，Q 的，是属于那种比较有嚼劲儿的。鸭掌上的筋也特别给力，属于那种越啃越上头的，越吃越香。在古代，后宫佳丽3000，把这个鸭掌放进每个人的房间，吃完啊都能发出一声呐喊。Oh my god， 这是哪个地方的神仙？缤纷果乐奶糕19块9，里面总共有35袋。我感觉奶香芒果、红豆红枣的最好吃，这个草莓的甜度呢会稍微偏甜一点点，奶香芒果的。白色部分的口感啊，吃上去有点像是在吃棉花糖，是那种奶乎乎的。黄色的小长条是芒果干，吃上去酸酸的，外面还撒了一层奶粉，整体的味道啊就是奶味和水果的一个碰撞，一个相遇。酸甜口，不硬也不粘牙，没有那种很甜腻的感觉，口感就是软绵绵，还稍微带点嚼劲儿那种。红豆红枣的，看上去就像是酒醉的蝴蝶，还穿了红枣绣花鞋。再来少许红豆碎，拿来一盒血，真的有点小特别。这个就是奶味儿和红枣的一个结合，还有淡淡的红豆的味道，是这种糯糯的。Great。脏脏年糕条21块8，一罐有420克。上面写的是年糕条，但是不是那种传统意义上的偏软糯的年糕，这个是脆的。听这个声音很脆，干干脆脆的，一点都不油，真的很好吃，是那种很浓郁的米香味儿。因为最外面还裹了一层红糖，所以说吃上去啊，还微微的带一点点甜，但是是属于那种甜而不腻的，微微的甜。量呢也是很多的。味道有点像是咱们小时候吃到的那种旺旺小小酥，是偏硬的那种酥脆，然后越嚼越香。真的超好吃，脆脆香香的，而且配料表也非常的干净，只有年糕干、食用植物油和红糖，没了。过年吃零食就得像我一样抱着一大罐，然后拖鞋上炕，想躺就躺，想唱就唱，无所顾忌，非常的欢畅。下一个辣卤大礼包，这个的价格超级的便宜，8块9。里面有35小包，有素毛肚、火腿肠、猪肉脯、脆黄瓜、鱼豆腐、手撕素肉等等等等。我特别爱吃里面的手撕素肉，里面是这样的，这个味道啊和咱平常吃到那个龙翔烤面筋是完全一样的，而且里面呢还是这种一层一层的。还有这个脆黄瓜，特别的脆，完全可以当一个小咸菜了。味道呢是那种甜辣，而且它里面所有的零食呢都不会太辣，荤素都有。当然有一说一啊，素的肯定比荤的多，但是它才8块9，有35小包，这个价格真的完全超出期望值了。什锦糖11块3，一大袋子，我数了一下，里面有55颗。如果说你今年过年只选一款糖，那可以选这个，因为它是这种混合糖果的，各种颜色都有，咱摆在那儿就是比较方便嘛。口味的话，我感觉榴莲、椰子和咖啡的最好吃。就我刚才提到的这3个口味，大家伙儿最偏爱哪一种？榴莲的味道特别的浓郁，很像是在吃一个新鲜榴莲的感觉，而且吃完嘴巴里面都还是榴莲的味道。如果说你喜欢榴莲的话，这个糖呢一定会非常的爱。椰子的，它这个就是椰子的味道比较浓，甜度却比较低。吃上去更多的就是椰子它本身自带的清甜味儿。咖啡的这个堪称咖啡界面霸，一进口啊，有种在吃手冲咖啡的感觉，还是这种5颜6色的，又喜庆又好吃。
古法话梅花参，15.5块，一罐有268克。你别说，它真的长得挺像话梅的。外面是很酥脆的那种，里面是一整颗的花生，不会很甜，是微微的带点话梅的酸甜感，更多的是花生的香气。整体就是酸甜味和花生的一个奇妙组合。如果说你感觉单吃花生太单调了，就可以尝这个。今朝有酒今朝醉，话梅花生搭配新颖，还有点小开胃，别有一番滋味。风干肉19.8块，一袋有250克。打开这个袋子就能闻到一种肉香，还有那个调料的香味儿。是这种一块一块的，上面还有一些辣椒片儿。因为它是风干的，所以说口感呢会偏硬，但是很香。大家看，它其实每一块都是这种很厚实的肉，不是很辣，是香辣的味道，干干的，还能吃到藤椒的味道，特别的耐啃，越啃越香，特别适合过年的时候，咱又不想吃太多的零食，又想解馋，还能打发时间，就吃这个。椰子水28.8块6瓶，一瓶有330毫升，它是100%的纯椰子水，这个我建议大家冷藏一下喝，口感呢会更好。很清爽，味道非常的纯正，椰子味特别的浓，和喝那个鲜椰子的味道完全一样，是那种很清新的味道，不会特别的甜。过年嘛，难免吃的比较油腻，大鱼大肉之后喝这个就感觉特别的解腻。下一个德国棒棒糖，大家伙儿喜欢吃棒棒糖吗？这个31块钱，里面有20根，口味我比较喜欢黑莓加黑加仑和柠檬橘子的。这个棒棒糖呢，里面还是这种渐变色，因为它2个口味嘛。水果味很浓，还能吃到淡淡的柠檬和橘子的味道，很清新，酸酸甜甜的，一点都不齁甜。而且它里面呢含有维生素，就是可以一边解馋一边补充维生素。家里的弟弟妹妹一定会很喜欢吃这个。这就是咱们今天的神奇年货第2弹了，大家伙儿辛苦点赞上3万，火速更新下一弹，非常感谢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LA chicks just stay